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哈。那台股目前为止的话，哈还在8600点上下震荡，但是最后几个封关日的话，它应该会呈现一个所谓的多方表态。好，也就是说啊，投资朋友们，你们手中啊，目前为止啊，身上可能有些股票啊，还是手中有些股票的话，可以等到最后2个交易日啊，自己去做出个决定。那如果说有些股票的话，真的是可以逢高啊，稍微获利了结的动作。那我们目前为止，老师之前跟各位介绍过的股票，还是说我们之前有操作过的股票，包含3691的硕和在内，今天的股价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股价从1字头已经涨到了我们超乎预期的一个6字头。但是在重要的日子，1月19号，老师有送一份资料给你。如果说你有来拿这份资料的话，我相信对于3691后市的一个主升段的一个行情的话，老师都帮你掌握到了哈。我也希望你能够之前有拿资料的，现在再拿出来做出个验证。包含你看到的高价股2474的可成，今天怎么样？也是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包含老师现在目前为止手中决定要爆股过年的机器人的概念股2049的上银，这3档股票今天都是创了一个波段的新高。那这些所谓的股价都是我们之前在底部去做这个布局的动作，逢高的话，我们会适当的会去做出个获利了结，这个就是让你反败为胜的一个最好的机会。但是后面的标股一定要一档接着一档的做，因为这个大盘它是属于一个类股轮动，只要你能够掌握到一个所谓的旺季的效益，包含业绩的成长，包含技术面的一个低档区的话，我认为你要想反败为胜的一个机会非常非常的大。那老师这边必须要提醒你在所谓的下个礼拜，它就是属于一个农历春节的一个所谓的季节即将要到临。这其中的旺季效益，包含观光类股里面的股票，包含你所看到的游戏的族群，今天接近有2、3档的股票都来到一个涨停板。那观光类股的股票，老师之前跟各位讲过的雄狮，那雄狮的代号的话，它是2731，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话是来到一个涨停板今天的话股价是来到一个涨停板，看一下2731，好，那没关系，这样的话我们来看一下2731，好，这张股票打出来了731。那这张股票的话，你要仔细的看之前我记得你如果有来演讲会现场的话，我们之前送给你资料是在这个底部区这个底部区的话，我们称为起涨区。起涨区的话，一定会做出一个 A 波攻击B 波修正。我记得在这个地方，老师说如果说你拉回敢买的时候这后面的话有1、2、3、4接近有5、6个交易日它都创有波段的新高。当然，股价见高档之后，也许有人会从低买高卖。我们先行获利做出个了结动作，但是来到今天这个多方的修正接近了2个月的时间，也就是说从11月底开始见高档以后，12月开始修正到今天为止，接近2个月。今天开始你要记得，严老师跟你讲的2731，他现在开始多方表态了既然是属于一个多方表态的话，又面临到所谓旺季的效益，再加上中国大陆目前为止开放所谓的陆客自由行的商机，东北亚的一个旅游的旺季即将要来临的话，这些业绩题材股2731的雄狮麻烦请你注意。那么我们手中有的股票就是2734的这张股票叫易飞网我相信如果说你从技术线型来看的话，这个叫做低档区。那如果低档区的股票你确定后面会大涨的话，那你就是应该要逢低来做出个布局的动作那相关的基本面的资料，我相信你稍微上网找一下资料都能够找到那有些事情就是说确定后面会大涨的股票，你一定要逢低开始来做出个布局的动作。另外还要跟各位提醒一档股票这档股票我们之前有做过，来，那只要是你老师旧会员都很清楚，3706的神达，我们之前2次的操作我们是逢高先获利了结。但是今天的神达你要注意大盘只有上涨25点，但是你看到今天的神达，它一步比一步高。目前为止的话，我认为这个神达在 iWatch 的一个题材即将要发酵的之前的话，这档股票目前为止在年后投资朋友们你要稍微留意一下那你会发现严老师的节目都是事先讲我们不会跟各位事后马后炮。
包含之前带你操作的2406的国硕太阳能这张股票，3686的达能有人带你做，包含升阳科在内，包含6244的茂迪，包含今天再创波段新高3691的硕和，这些都是太阳能的股票。高价股的部分包含可成在内，包含上银在内啊，包含之前的联发科，我相信啊，这些所谓的操作都能够让各位满意哈。那今天打电话进来的，我们有送给投资朋友们一个3+3再加3的一个春节的一个优惠啊，欢迎各位打电话进来，直接跟我们的助理做出个咨询的动作，谢谢你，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